有冇人？有冇人？有人的话就举手，或者讲声我知。咦，唔系喎，点解我睇唔到 comment 嘅 ？Hi，hello Jackie。先，诶，有新功能可以 wave。诶，我同佢。哦 ，hello 星星。Hi hi，hello Eric，hello Steven，hello Clement。帮我 share 定啊，唔该。喂 ，Adrian， hi。Hello Beach。Hello 婷。Hello 温峰，揿下个 hello 先。有咩效果噶？我揿完 hello 之后。Hello。徐浩 hi。Hello Vicky。監製 ，hello hello， 好，多謝你哋啊！我知道今日好突發咁樣，臨時話俾你聽，今日會開。好，送一隻王力宏嘅歌俾大家先。Hi Mavis， 咩事？係，你快啲快啲，做咩事啊？我撳咗喺呢一度之後咧，我係咁揾唔到個 share 掣啊！诶、欸，求帮手，求帮手点样 share 啊？定系一定要入翻个 post 啊 ？share 唔 share 到啊？大家好，大家慢慢研究一下先，但系我要开始唱啦。研究到就帮手 share 下，其实你哋留言话俾佢听。研究到就帮手 share share 下 ，thank you， 唔该晒。大家知道点样 share 就留言讲俾啊。大篇聽好送给大家你不知道的事眨几次眼睛，才学会飞行。夜空洒满了星星，但几颗会落地？我飞行，但你坠落之际。很靠近，还听见呼吸。对不起，我却没捉紧你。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离开你，我坚持不能说放任你哭泣。的泪滴像倾盆大雨，碎了满地，在心里惊喜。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狠下心，盘旋在你看不见的高空里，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Hello， 大家好，中意就帮我 share 下佢啲 forum 度。多谢你哋。蝴蝶眨几次眼睛，才学会飞行。夜空洒满了星星，但几颗会落地？我飞行，但你坠落之际，很靠。
间呼吸，对不起，我却没珍惜你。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离开你，我坚持不能说放任你哭泣，你的泪滴像倾盆大雨，碎了满地，早已心里清晰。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狠下心，盘旋在你看不见的高空里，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Thank you， 呢只叫做。你不知道的事是王力宏的作品的。这首我特意唱这首歌呢，因为我现在身处的这个地方有一个很照顾我们的保安姐姐，她经常都很的收工。那有时候我在练歌或者录东西，那 她会在旁边听到，那她都似乎挺喜欢这首歌，因为她都有特意问我这首歌叫什么名字。各位好，小编送给她，小编又出现了。是小編又出現，大家聽不聽到阿大編把聲音的？小編啊，你可以叫自己小編，我不可以叫你小編的。等你唱月薪，月薪代表我的心，我一定會送給你。好啊，不用擔心，未咁快，未咁快，唱一隻，不過唱一隻悠悠遠遠的歌先得。階轉三，階轉三，可不可以彈個 F 給我？ F 啊，一二三，就咁彈一個 F chord 得噶啦。犹如三火阶转多么低端等你践踏，原来凄凄酸酸惨惨戚戚也高资格。唱住咁多，下个礼拜见。我啱啱小编出场系为咗乜嘢呢？小编出场就系为咗咧，其实都真系好多谢隔篱嘅保安室嘅。每一位哥哥姐姐，因为他们其实是礼拜一又要给小编另一个老细武康吵住，因为他开点礼数。小编另一位老细就是 Missy， 他最近不得闲，因为太忙拍嘢，但是即搞到 schedule 都乱了。但是他都平时都成日回来吵住，但是隔离都仲是很照顾武艳我地烦，很多谢他们，还有多谢大家。每一次开 live 都嚟支持，送俾大家下一只歌啊，交翻俾 Missy， 小编又要潜水。好，我睇到阿嫂点嘅《分手总约在雨天》，俾我唱埋呢首《抱抱》先，好想唱，超想唱呢只今晚。等一阵啊，大家可以继续点嘅。因为我今晚准备的歌都不多，一小段街砖三，昨晚订了一套麦，唱了成晚碟的歌。小编本身都是跟碟老板是很熟的，那我都是打碟老板工的，那我代表碟老板是表示多谢你，还有希望你继续唱，还有都想跟大家说碟老板呢，其实他除了碟老板之外，他都还是碟老师，他又教唱歌，大家如果喜欢唱歌可以来找他。小编报告完毕，有请宣传仪，有请主角 Missy。哎，我都要講一講翻先。今天我頭和妝比較特別，因為我今天都是很早開廠去拍這個全民星節4月30號首播，逢星期一至五夜晚八點在99台會播，所以其實有少少閃瞓，今天比較特別。是我恨我愛你也正長相廝守。你看 Don't talk so much, song more， 他說
Sing more, you mean？ 佢話我講咗太多嘢，我哋唔知啊。好啦，送隻抱抱俾大家。舍得将你当朋友，很想开口，开口之后无法抬头。天色很好，本应值得你共我进入，那种交流暧昧也曾有美丽时候。让眼泪流，沦为肮脏铁锈。想抱，但热恋得不到，知己也做不到。想不到，若是被施舍拥抱之后，谁想到？想抱。但是珍惜的又好陌生到逃难跌倒，若你都经过待我太好，但愿仍然自卑上脑，若我的心思纯如白雪，可不可跟老朋友天真抱抱。从来受惯伤害，从头为你等待，别要完全泼往来。柔情在我心内，同情在你手内，用爱情来换友爱。终生战友，想抱，但热恋得不到，知己也做不到。想不到，若是被施舍拥抱之后，谁想到？想抱，但是珍惜的又好陌生到逃难跌倒。若你都经过待我太好，但愿仍然自卑上脑，若我的心思纯如白雪，可不可跟老朋友天真抱抱。从来受惯伤害，从头为你等待，便要完全没往来。遗忘受过伤害，做到相亲相爱，以一笑融化眼泪，也是爱。婆婆，多谢多谢 ，Hello Kaka，Hello Iris， 苦口良药。Hello Zoe，Hello Natalie， 咦，大家咪星期一听唔到嗰啲歌，点完冇人唱嗰啲歌喺呢片点翻咧？咁我就唱《岁月如歌》，唔系佢都有唱嘅。小编想笑死人，多谢 Kitchen Chow。小编争气啊！小编表示好嬲，阿 Deep 留言话小编唱和音错晒。咁我阿爹阿爹闹小编，系咪开始精神分裂？系，
我有一间豉油厂，好啦，你继续。傻的吗？跟住嚟，多谢大家嘅赞赏啊！我今日好早开厂啊，因为最近都系接受咗一个对我嚟讲几大嘅挑战，唔系我嘅强项，咁但系都每日尽力去完成佢啦。我真系要唱下歌先抒发到我嘅压力啊，最近嘅压力。分手总有在雨天，你不知道的事已经唱咗。咁会唔会唱摇滚乐啊？例如我已经不可以跟你做朋友，好晒形象即刻。最后的歌系咪？诶，Hello J Chow。总要放手，好送给 Needy。分手总有在雨天。
分手总要在雨天。啊，十六号爱人，我唔系好识弹啊，但系好心分手争气。我谂下先，你哋系咪停止咗 share 咧？人数跌咗。千水，你过嚟，你上嚟帮我弹啦 ，Dave。耳仔又大个头，多谢。多謝多謝，唱邊就好啊！小編話啦，大編話啦，你覺得爭氣好啊，歲月如歌好啊，定係咩好啊？定係好心分手啊？歲月分手，歲月分手，好心如歌，好心如果好心，三國字啊！好啦，咁我唱唱歲月如歌。岁月如歌啊！岁月如歌。哦，大篇话岁月如歌。系啊。好啊。唱啊，唱下佢好。Hello Christy。你有冇睇过？全部唱晒。你有冇睇过《岁月如歌》嗰套电视剧啊？有。做咩啊？有咩演员噶？有 Holiday。第一集呢有咩咯？嗰个咯，大超嗰个咯。好啦，唱歌。大超嗰个咯，有啊有啊，我收到你 send 俾我相啊，多谢。他都不爱我，唔今晚唔会。我有收到你哋影俾我嘅相，系IG 啊嘛。合唱。讲翻套剧先啦。点啊？冇嘢啦。你真衰。好好嘅，听小雨，好嚟咯，兄妹又正。咩先啦？岁月如歌。就让我们虚伪。我就唱林子祥版嘅。林子祥冇唱呢只嘅。唔系啊，另外嗰、那个佢入嗰套剧嘅之后。我知道。哎，好啦，嚟啊，唱啦。好啦，嚟啊。不管有没有机，给我体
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忆记。当世事再没完美，可愿在岁月如歌中找你。哇！今日呢个唱得有一个有理所多话尾嗰个唱得几好听喎、啊。真系啊，我个、啊、好似教得太低耳 key 系咪 ？OK 嘅 ，OK 嘅 ，OK 好好听。冇错，星期一有另外一个 version， 今日有第二个 version。嗯、full band 版好正，唔又唔系 full band 嘅，但系上次嗰个组合啊，陈思哲加呢个坏人嘅组合，真系不得了。我见你拎起麦想讲嘢，我又停一停俾你讲，但系你又放翻低支麦。好，跟住开始做节目做得多，开始好多啲唔应该讲嘢开始出嚟。唔系，长期都系咁讲嘢嘅我哋，我哋好废嘅讲嘢，好心分手。唔係啊，咁有啲人中意睇廢嘛，唔使用腦嘛睇嘅時候，嗯，我係全 GTV 嗰陣最廢嘅，哈，好心分手，嚟緊啊嚟緊，等啊，我其實一路喺度講嘢就係 buy 緊 time 自己撳歌詞出嚟，合唱有機會嘅有機會嘅，你哋 share 得唔夠多，唔會咁輕易派呢個福利出嚟。有乜理由得百几人呢？你话啦，好耐冇试过咁少人。心淡，习惯失恋都可以谂下。其实咧，就仲有一只咩嘅有病呻吟，月薪代表我的心。仲有一只谂紧蒋嘉莹嗰只唱唔出，喂唔 load 嘅，点解佢唔 load 噶？咦，轻机喎呢个 iPad 轻机。撳個歌詞出嚟先，佢唔入去。說刪就刪，我以前唱歌都幾多次嘅，大家記得要做翻啲基本嘢。說刪就刪，我考慮下下一次先唱，因為我其實之前成日都唱，不停咁唱，但我自己彈又彈得唔好聽喎。啊，個前奏係點嘅呢個？唔記得咗。几亲手割破，好嚟啊！Hello， Gerald。识弹佢嘅前奏。是否很惊讶，讲不出说话？冒充我是说你想分手。曾给你驯服都就像绵羊，何解会反咬你一下？你知吗？回头望伴你走，从来未曾幸福过，苦过痛，渡过火，沿途为何没爱河？下半生陪住你，怀疑快乐也不多，没有心别再拖，好心一早放开我，从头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过，来年岁月那么多，为继续而继续，没有好处还是我，若注定有一点苦楚，不如自己亲手割破。就无谓再拖，好心一早放开我，从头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过，来年岁月那么多，为继续而继续，没有好处还是我，若注定有一点苦楚。
如自己亲手割破。好心分手，多谢你哋中意嘅话，记住记住继续 share 啊！多谢大家中意。好快啊！等一阵啊，等我捋翻上去睇。有病呻吟，好习惯失恋加有病呻吟，好唔好？等我一阵啊。其实呢排我连开咗好多日工，都系朝早七点拍到夜晚，都几攰。但系咧，我发觉真系我一定要唱下歌减压。我话要唱咩噶？习惯失恋。多谢前面好似唔识习惯失恋。哇，咁快就十点，我今晚十点半完啦，因为听朝又系好早。望穿啊，哎呀，望穿都好、啊。习惯失恋咗先。咩啊？因为兴奋咯，中意唱歌咯。答你啫喎。手或者都我，我知我是个，哎，咁高嘅。知我是个无法讨好的人。啱唔啱啊？不妥手或者都可很轻易乱，可以低到一半度。饮啖水先。Hello， 芒姐。自卑只有自己属于我。不拖手或者都可很轻易乱，一拖手比咳嗽更短。太快了，我未快乐过已失恋。想不起被爱是如何温暖，想不通未够资格使你心软，但也知道心会这么酸。理所当然我的错，令你忽然离开，半路留下我。为何这么快看清楚，落得这结果？知我是个无法讨好的人，相恋一刻只是我的侥幸。然而回头诚实去自问，我可讨厌到如此恨你憎？知我连眼泪也绝不敢忍，只知怎么考验你的操行。从前为何潜在你附近，你不寂寞便嫌我笨？难道我未够好，未懂得疑问？足够令你怜悯，勾不起你的心瘾。唱住咁多先，因为时间不多，仲有好多。仲有好多点歌，多谢习惯失恋。头先我要唱咩啊？啱啱啊，望穿啊，系好，我又送首半首望穿俾大家先。望穿，等我阵啊。千岁，我又冇谱喎，今日。好好好，送俾多谢 Wilson。知道知道，望穿嚟紧。那春色有似城市所有泪流过了。都几有，系咪太慢啦？因为个 WiFi， 我又唔出啦啲歌词。咩嘢？歌词又唔出啦。
等等啊。等等等等等我，多谢阿雄，了阿雄，有几多马来西亚的朋友挥挥手，有几多香港的朋友感唔感心？有些人压力压到，特别嘉宾，咦，好多人，太靓了，不公平点啊？诶，吉哥 ，hello， 好。送给大家望穿Sorry， 多謝多謝大家讚同埋撳 like 同埋 share。最後15分鐘啦，已經。多謝多謝你點呢隻咁好聽嘅歌。我想唱埋，我知道你哋點咗好多歌，但我想唱埋呢一隻。我係香港嘅，我係香港藝人啊。我係香港出世嘅。Sorry， 我會 order 頭先突然間問答，因為我見到有人問我 which place， 咁我諗緊佢係咪問我係邊度嘅人。多謝 Janet， 好，送俾大家有病呻吟。咦，古古怪怪，成日都唔錄嘅。新加坡人真不知道這樣才能要你唱我想聽的歌，
sorry， 我可能头先睇到 message 睇唔切，你想听咩歌啊？你试下点多次啊！多谢 Oscar， 大家记得 follow 埋我 IG， 我 IG 系 Mishyfish M I S H Y F I S H， 同我 Facebook 系一样嘅。Hello 思思，多谢汤汤，甘心替代你唔识添。你继续点睇下有冇其他我识嘅。仿佛天和地在挑选我跟你，如像我亦重遇了生死，难道只好淌泪心痛告别你，无法让我甘心替代你。多谢。Yeah. 哇哦，我下次咪嘴先，是啲把声定我的样长？小篇哦，大篇喎，好啊，绝啊绝！我都想唱，好耐冇唱过。你等先，绝绝一有正，白武士出现，小篇好听。好嚟，想喝水啦嚟。呢度俾林点嘅歌都几啱我平时中意唱嘅歌，例如《我恨我爱你》。咦，有只咩歌未唱呢？月薪代表我的心啊，
但你哋可能唔識唱，留翻唔知道我唱乜，等我留到最後先唱呢只。我恨我愛你啊，好啊，唱少少啊。多謝啊。我恨大家做咗兩個基本嘅動作嚟，第一個就係 follow 我 IG， 第二個就係 share 呢個 live。我恨我爱你，我都好中意呢只歌。我愿你知道都唔识啊！啊系，仲有绝啊！知道知道，跟住绝啊，下一首。好多呼声好高啊，绝。Louis 对唔住啊，你点嗰只我都唔识啊。Sorry。
好，最後三隻歌啦，真係最後最後，多謝大家繼續幫我 share。雖然都已經嚟到尾三呢隻歌 ，Hello Blue。輪到我今晚懷孕生耳仔先，多謝 ，Thank you Alice。感覺似陳希怡，啱啱唱咗望穿啊，有 Sita 嘅，中意 Sita 嘅朋友，你哋可以睇翻重播。聽完可以入 lift， 你企咗 lift 口嚟噶。好，絕嗱個 rundown 就係咁嘅，絕，跟住下首咧就係、是。千歲啦，跟住最後先至係月星代表我的心，因為今日東方星同埋盤菜瑩子上咗我哋節目，跟住最近包括我媽咪都好中意，好中意，好中意月星代表我的心呢隻歌，係我媽咪 send 俾我嘅，跟住多謝，跟住你幫我講埋先，好緊要啊，朱小姐喺度，係啊。咁啊，跟住咧，跟住我就同東方星講啊，我媽咪都有睇你哋啲嘢噶，佢有 send 你嗰只《月星代表我的心》俾我睇。跟住東方星好開心咁話：嚇，咁啊贏咗啲獎杯圖啊！跟住佢好開心。好，又係唔 log 嘅。你估大家估下我背唔背到絕嘅歌詞啊？可能都得嘅。是不是 C 呢？好像是。寧願細流在此處，寧願叫時間終止，我不會再信未來，我不要再看歷史，還能活在是諷刺，故此不用做傻事，让痛苦轮回千次，彰显那快乐有尽时，曙光全部熄灭，杀掉我影子，我只能独处，背后全没有支柱，什么叫绝望？抬起眼望望，如今我在你面前，情堂随便收控，灵魂被抽空，残留在躯干，从此与未了愿同全忘地老天荒，还不够绝望，尚可更绝望，留给我日后用来形容前边境况，能够这样，谢谢你帮忙，将恋爱绝后的标准答案。字仍然未捞到嘅吓。什么叫绝望？抬起眼望望，如今我在你面前，情堂随便收控，灵魂被抽空，残留在躯干，从此与未了愿同全忘地老天荒，还不够绝望，尚可更绝望，留给我日后用来形容前面境况。能够这样，谢谢你帮忙，将恋爱绝后的标准答案。何来未来未开错？我对希望没期望，未放开提前释放，明知道败仗就不应该对抗。能够这样，谢谢你帮忙，将恋爱绝后的标准答案。攰啦，把声开始，高音甜，中音准，低音正。你系卖 high five 嘅病。小編咧都想同大家讲咧，其实今日咧系而家小編把声都好似。
好似好攰咁啊！其實咧，Michi 咧今日已經係拍咗好多個鐘頭嘢噶啦，咁所以個聲係會好攰嘅，咁所以都好多謝 Michi 為我哋唱咗咁多歌啊！咁大家都如果可以嘅話咧，用你哋嘅行動去 support Michi 啦。咁如果完咗 live 之後，大家都覺得係中意呢個 live， 或者而家都覺得係好值得 share 嘅，麻煩大家分享同埋即係 share 呢一個 live 出去俾你啲 friend 啦，多謝曬。多謝，唔該曬大編。好，送埋咩嘢隻歌？唉，但係 keep 住都撈唔到，點算啊？明明頭先撈好咗噶，月薪代表我的心啊！咁我唯有唱住自己歌先，跟你幫我試下碌下佢啦，唔該你。咁犀利啊！哎呀，我扯爆咗條褲添，咁攰都一樣咁好聽。多謝多謝 Andy， Hello Maggie，Hello Bruce。咩啊？唔係啊，我本身條褲係有個窿嘅，即係嗰啲 fashion 嘢啦，跟住足一喐佢爆開，爆大咗個窿。突然間唔記得咗千歲點唱，點唱啊？點唱啊？千歲啊！紫霜，我唔記得歌詞。呢隻千歲，呢隻係我自己嘅作品，希望大家中意。講貓嘅，領養貓嘅。我中間唔識彈。歌词出嚟，小小世界里无人比你重要，这生最爱每天总怕被忘掉，用什么讨你欢喜，要做尽尘何会的把戏，一天到晚内外坐想再唱埋另外一半俾大家聽，我次次都係咁啊！我而家一定要睇譜嗰度，因為我自己轉咗 key， 跟住唔記得做緊嘢。紫霜的我可能識彈啊，但係二三四五點啊，揾唔揾到啊？嗰個多謝。若只想那可见个家，那是灯火美景，高贵优雅。
挣扎在雨下，抬头看，霓虹如鲜花，这番话燃亮你一脸伤疤。夜里奔波回天，为了家，在这不安都市中不敢休假，不去面对风化，埋头学习潇洒，忘掉爱护对错，错终沦为泥巴。原来风中里走失的我，每段路上遗下过一点不羁，世间污影未被厌弃的我。如若这个冷冷世界不用隧道里一张被窝，何用虚假对白装作同情我。自己的作品《紫箱》，Thank you， 唔該曬。好，最後一首歌，應承咗大家嘅《月薪代表我的心》。我諗你哋應該唔抄歌詞，唔會知道我唱乜。我爱
的谦卑已获得以为卑鄙，我那带卑有的心。有没有歌词啊？ comment 住先。清浅他一个吻，一千大动我的心，山水的一点浅，叫我是灵到柔情。你问外你要的心，我忘千分，你去算一算，你去 count 一 count， 越深它要我的心。我想讲呢只歌劲难唱，因为入边有普通话捞埋广东话，再捞埋英文。希望大家喜欢月薪代表我的心。好，今晚 live 来到这里了，因为我要吃几铺鸡跟着就睡觉了，听朝很早拍的。Janet post 了原版的歌，其实是有一个新的版本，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有钱分是啊，记得follow 我 IG 啊，多谢大家今晚突发开 live 嚟都残，多谢。Good night， 唱得再苦啲，系我应该唱苦啲，下次再唱苦啲。好，拜拜。